放那边，放那边，放那边啊，放这边，放这边，放这边。然后呢？他们都没看见，啊，对对对，多了一个一模一样的棒。圆的圆圆圆的圆的大的。放哪儿？放哪儿？这错了，放哪儿？说，这说不了话。爱放哪儿放哪儿。你就剩下仨自己搭上去得了，把他俩合上，合上放这儿，合上放这儿，我瞎放就放这儿。别捣乱了，哥，我好崩溃啊！没事了，不用买早点。